把手机转给歌声最有嚼劲的人。你浅浅的微笑就像乌梅子酱，把手机转给欢脱有梗的人。你知道一朵花为什么这么好笑吗？因为它有梗。现在我把手机传给一张口就让人哭的人。哦，有些爱越想抽离，却越更清晰，而最痛的距离。把手机拿给最会下台阶的人。把手机传给在我们的歌里背头半永久的人。把手机递给拥有铁刘海的人。把手机传给嗓门最大的人。我爱你，我的家。把手机传给在我们的歌遍野的人。把手机递给今晚会赢的人。今晚九点来我们的歌第五季，成为最幸福的人。